请这一队有请。男嘉宾刘先生40岁，来自湖南培训讲师。女嘉宾蒋女士23岁，同样来自湖南礼仪培训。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今天谁要来的？我。来干嘛？主要是来想解决，我个人的这个感情方面的问题。你个人什么样的感情方面的问题？主要是呢，我对女朋友隐瞒了我的年龄跟这个名字的这一块，就是因为隐瞒这一个年龄跟这个名字，所以说她一直耿耿于怀。不管以后我怎么做，她始终不相信我，不肯接受我。所以我现在很迷茫，我不知道我要怎样做，她才能够接受我。哦，明白了。什么时候发现她这个隐瞒你年龄和名字的事儿的？就是我们出去一起玩的时候，突然发现他，名字也是假的，连他的年龄告诉我，当时告诉我也只有30岁，结果在他的身份证上面突然发现他的年龄是40岁了，真正年龄是40岁。你干嘛瞒人年龄和名字呀？其实这个名字这一块我不是故意去隐瞒他的，但我认识他之前我就用这个名字，因为我以前身份证那个名字不好听嘛，现在不是很多人都有笔名吗？对不对？这很正常了。我又确实是当我是为了想跟他在一起，确实是隐瞒了一点年龄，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善意的谎言，我不是为了恶意对他嘛，是吧？我想以后到一定程度我会慢慢跟他解释的，对不对？现在他刚开始，我如果说实话跟他说的话，他肯定接受不了。因为以前我也是有这方面的失败，以前都是什么说实话，都是很实在的说，这么多年没结婚也是这个原因，就是太老实了，太诚实了，所以说我就想，稍微欺骗一下没关系，反正有什么恶意嘛。如果你老实的话，你就当时不会隐瞒你的。你们俩认识多久了？一年多了。认识一年多，他才知道你的真实年龄。不是，他认识一个多月之后，他才发现我这个名字跟年龄隐瞒他了。认识一个多月就发现了？对，他就发现了。也就是说，这有纠结了一年多了。那你纠结什么呀，姑娘？因为我女孩子嘛，毕竟心还是比较软的嘛。明白了，认识了一个月，女生就发现男生在名字和年龄上都隐瞒自己了，是吧？对。但是女生的说法是我心软，我没离开。男生今天来是因为说这一年多就因为这点儿你认为的所谓善意的谎言，你做什么女生都看不上你了，是这意思吧？对对，他总是一种阴影在里面了。不管对他怎么好，他反正就是说。觉得好像我是在欺骗他嘛，啊，比如说我做的每一件事情他都带有怀疑性，比如说他生病了我也给他去买药，是吧？在外面有个时候下大雨回不来，我也去冒着雨去接他。我做的好的他不记在心上，我做有些做的不到位的地方他就记在心里面。他其实他也很多缺点，我只是说因为我每个人都有缺点，但是你抱怨的态度你不可能你当着我的朋友他们的面就说我的太矫情了吧。这个事情是这样的，在一次聚会上啊，我看到那个龙虾嘛，好吃嘛，高蛋白嘛，对不对？我就给嫁给他了。嫁给他，他说他是皮肤过敏不吃，我就说你怎么这么挑剔是吧？这么多人都吃的，你就吃不得，就说了这么一句话。他就说我在他旁边就说他缺点，就不高兴。龙虾不是人人都能吃哎。反正我是份好意嘛，这个嫁给他不吃，我也是实话实说嘛，也没有说怎么。那人家过敏嘛，这，嗨，就这点事儿啊。是啊，本来是件小事情，他就总不动一些小事情发脾气。还有呢？还有什么呀？你们俩的矛盾当中，矛盾很多了。他这还有一个缺点就是什么呢？他消费方面的观念他不一样的，他是有多少发多少，他没一个存钱的一个习惯的，可以说是月光族的。但是我每个月我的消费都能够保证我自己的开支啊，又不用你拿钱。这不是你的开支的问题，你买了之后你不顾下个，你比如说一件衣服啊。他不管多少钱，他买了之后穿不得2天，他就丢掉了，又不是懂得去珍藏这个东西的。哎，你买衣服花他的钱吗？没有，自己的。哦，那不得了吗？这个不是巴不凡我的钱，你的钱好，我的钱，你的钱也是我的钱，我的钱，你的，对不对？他的钱怎么是你的钱呢？那我们既然肯定成立这么一个，有这么要为我以后着想嘛，对不对？他就没不为以后着想的。哦，你的钱是他的钱吗？隔目前来讲不是，但是以后这可以后也可能是我们的了。那个是以后的事情，这个是现在的事情呀。我知道是现在事情，但是你如果东西习惯不是一天两天养成的嘛。每个人习惯都不可能十全十美，你应该很了解我的性格。你们俩当时怎么认识的？我们是在一个培训会上，当时我看到他各方面气质还可以，我在追求他是没错。
啊，所以但是经过一段时间相处，发现他很多的毛病出来了，你总是死要面子活受罪的。但有一次我们去那个饭店吃饭嘛，不是剩下很多菜，我就说叫服务员打包嘛，他说你丢什么人了还打包，但我认为吃不完的剩半剩菜，我说打包回去有错吗？没错嘛。你不觉得麻烦吗？这一不愿你打是服务员打，有什么麻烦呢？那你不等我打，你为什么越说越说我丢你的脸，我丢什么脸了？你们俩现在还好着呢吗？对啊，还好着呢。对啊，那你们俩为什么还在一起呢？我没听明白啊。就是他之后我不是心软过一次吗？但是到现在的时候他还是一直这么的去缠着我不放，每天打电话发信息，我真的有时候我真的好迷茫的。你想跟他分手？对。他不跟你分手？对，每天都缠着我，每天都缠着你，缠着你不放吗？哦，干嘛呀？因为我怎么说呢，我是想来搞清楚，我对你这么好，为什么你不能接受我？你要我怎么做你才？你要我怎么去接受你？你从头到尾都是在骗我，要我怎么去接受你？怎么去原谅你？我都跟你说了，我就唯一跟的名字跟那个年龄骗了你一下嘛，名字我也跟你解释了嘛，你还要怎么样嘛？所以说他就很难伺候他这种，知道吗？啊，你今天来是想干嘛？我来的你们俩现在什么状态先说清楚，还在谈朋友还是已经分手了？什么状态？没有分手，他就是不肯接受我，我就想来搞清楚到底要我怎么做你才能够接受我。就人家姑娘不想跟你谈了呗，是这意思吧？有些不完全是他的意思，有一部分是他的意思，但还有一部分是什么呢？因为我们经常吵架，他父母亲反对，知道吗？主要原因还是他父母亲，他还没多大的问题。你想跟他在一起吗，姑娘？不想。不想了。因为他都骗了我，还有一次就是他不是开个摩托车嘛，结果他没有给我打电话，就接个女孩子回来。不接女孩回哪儿啊？不是，是这样的，那是呢，我们公司同事不是办学了嘛，不是刚好训路嘛，我就摩托车带着那个同事一起训回来了嘛。在当时他看到了也没有说什么，我也没当做回事。后来过了几天，我是有什么事找他的时候，他就说我这么大的你去找他嘛，我说找谁啊？他说就找那天你摩托车带的那个女的。我这不感到莫名其妙了，难道这么一点小事我打个电话征询你同意吗？但是你又去考虑一个女孩子的内心吗？毕竟你之前也骗过我嘛。哦，他从公司带了一个女孩回家，他没告诉你是吗？是的。这算他又骗过你一回是吗？对。哦，好，就是因为这些事情是我都感到迷茫了，我就不知道我要怎么做他才能够信任我。哦，你是要跟他分手是吧？对。他生活中还会那一种发火的一个状态。哦，其实可能是他认为发火，我本来就这个性格是直爽直性子，是什么就说什么的，我没有说恶意啊。人家是要跟你分手对不对？对对。哦，那你还纠缠人家干嘛呢？因为怎么说呢，毕竟这个年龄呢、啊、在一个以前我也经历过感情方面的一个伤害，以前是因为不懂得去珍惜去拥有，所以现在经过这么多事之后呢，我毕竟也相处这么久认识这么久，我不想放弃这段感情。在家里面父母亲也看到同年人想抱孙子啊，也急，所以说也为了完成父母的一个心愿。哦，如果你觉得你第一段感情失去了女方的一个信任，但是你第二段你没有必要再去隐瞒吧。我都跟你说了，没年龄是我承认是大不了解算，但姓名不是刻意隐瞒你的，姓名本来就是我在你认识之前我就用这个名字啊。好好，行了行了，你父母现在也不同意你们相处是吧？你自己的意思也是要跟他分手是吧？嗯，我再想想吧。因为你在什么？我再想一想。哦，也就是说这个男人还有可取的地方是吧？我感觉可能因为女孩子的心都是特别软的那一种，我结果有一次我原谅了，结果他之后完全没有按照他所说的来去做。明白了明白了，就是你觉得你是因为心软所以离不开他对吧？你今天是让我们这些人帮助你心再软一点呢，还是帮你把心给练硬起来呢？你告诉我。硬一点吧。哦，这个姑娘你对她还有留恋对吧？对。刚才你说是因为年龄大了对吧？嗯。爸妈逼婚对不对？嗯。想要孙子了是吧？对对。从你自己来说你为什么要留她呢？我自从见她第一次的感觉，她第一下子我感觉她蛮好嘛。啊。第二个原因呢？现在不是不好了吗？你不是说她又懒吗？花钱又月光吗？我也不说这么多了啊。又小心眼儿吗？这不都你说的吗？是啊。那你还要跟她好什么呢？但是我知道，如果说我今天不选择她，选择别人，同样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呢。所以说我只有报应她了，是吧？哦，你的意思是说，
你要包容他，所以你来的是吧？对啊。啊、哦，因为这也毕竟……那你要我们干嘛？你都包容了，你还要我们干嘛呢？但是他不愿意啊。啊，对，他不愿意让你包容他是吧？不是，他不是我这么对他好，他为什么接受不了？我叫我怎么办？听明白了，听明白了，听明白了。男生的问题是我如此对你好，为什么你还不接受我？来，你们看看怎么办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两个人知道你们两个人要什么吗？男方是奔着结婚去生孩子去的，我知道目的性很强，对吧？女方你知道你要什么吗？我要的是当时是他能够去关心我。那你知道为什么你一直觉得他隐瞒你年龄和名字这件事在你这儿是一件非常大的事儿？你觉得这件事儿是你忍无可忍的事情，在他那儿却觉得这没什么，我就是瞒你年纪瞒你名字了，怎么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可能感觉我这个人好说话的那种女孩子吧。没错，你自己没有底线，没有原则。你在一年多的时间之内一直在重复纠结这一个问题，但是你没有明确你的态度。如果你当时接受不了这件事情，为什么要拖到一年之后到现在才去还在纠结这个问题？因为不是我在纠结，是你的心在纠结。因为你心软嘛，是他一直在缠着我。这一年你都在提分手吗？就是他，你知道了他的年纪和他的名字之后，你就跟他说他我不跟你好了。但是他一直在缠着我啊。所以啊，还是你的问题啊。每天打电话发信息啊，我真的感觉到非常非常的迷茫。换号啊，很多方式可以让你离得开他呀。所以这是女方的问题，那男方是什么？你知道他为什么一直要挑你的理吗？因为他跟你不是一条轨道上的人。你要的目的性非常明确，要生孩子，要结婚。你知道他愿意跟你结婚吗？你说珍惜，什么叫珍惜啊？强扭的不叫珍惜，对吧？如果他已经明确表示他接受不了这样的一段感情，接受不了这样一个你，你再怎么努力，再这样死缠烂打没有用。况且你对他也不是爱，你对他是什么？我已经这个年纪了，我再不抓住这个姑娘，我再找一个又得耗好几年进去。我爸妈那儿逼婚，催着要孙子，我怎么办？所以你对他是完全要求，我现在认定了你，就当我媳妇儿了。好，你给我按照我媳妇儿的标准变成这样的一个人，你把他当成你的爱人了吗？没有，所以你也不是那么爱他。女孩子这儿我就不多说了，因为她其实都不知道她自己要什么。所以我希望你在这段感情当中做一个主导者。那当初她就不要接受我们，那不要跟我在一起吗？是啊，那你当初也不要骗人家你的名字和年纪啊，对吧？骗我是说，所以这个不要再说理由，骗就是骗了。这个是善意的谎言嘛？什么叫善意的谎言啊？在感情当中隐瞒年纪算善意的谎言吗？以后他认可了我了，我会告诉他真实年龄的吗？那有什么意义呢？当一切都是谎言的时候，这段感情有什么意义呢？这感情开始的基础就是以一个谎言开始，你觉得他继续下去还有意义吗？你知道吗？以前我就是因为实话实说才导致这样的原因的了。你以前的感情失败绝对不是因为你实话实说。不是，很多时候太老实了。你没有发，不是你太老实，你没有发现你自己身上在感情当中出现的问题，就是你这个人太挑剔，好吧？谢谢。小伙子，你这次绝对来对了，你来对的。
善意的谎言是为自己好还是为对方好？为双方好。为双方好，这是你所定义的善意的谎言。那你的所谓的隐瞒自己的年龄也是为双方好吗？主要是为自己好吧。那为自己好，所以这还是善意的谎言吗？你在这段感情过程当中，你所有的对他的态度以及自己的一些行为，你都是围绕着自己的感受来。在这个过程当中，你甚至不惜去扭曲所谓的黑白是非来为自己辩护。你说你以前不撒谎，结果是面临一次又一次的失败，但是现在你撒了一个所谓的善意的谎言，你表面上成功了。但是我告诉你，两者的区别在于什么？如果你不撒谎，也许爱情失败，但是你人得到了尊重。你现在撒了谎，被戳穿了，你不光爱情没了，你别人对你的尊重也没了，你是两者都失去了。所以呢，你将来是讲真话还是讲假话？我们首先得做人，要有人的尊严，对吧？所以我劝你从今天开始说实话，然后看看自己性格上的缺点来修缮自己。你其实我一点都感觉不到这一年以来你的痛苦，我觉得你很享受他的纠缠。我完全不享受。如果你不享受，今天就别出来，然后呢，在生活当中各过各个的日子，各自做各自的工作，就这样。过去情感的失败真的跟你说真话呀什么都没关系，下次你学会了啊，真爱一个人懂得欣赏那个人，这个世界上一定会有一个女人很欣赏你，同时你也欣赏她，都别着急。女生不喜欢跟人直接说，别再说那个什么你一开始就骗我，好不好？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亲爱的，我们毕竟有这么久了，我知道你不忍心，但是你的压力是来自于父母亲的反对。你也不是三岁小孩子，你这么大个人你自己做决定，父母亲的话不是说不听，只是作为意见作为参考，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你干嘛非要你父母亲来做你的决定呢？其实他自己，我觉得他自己他是不完全想那个的，他主要是他父母亲给他压力，我明白。所以说我希望你给我再给我一个机会好不好？给你机会，我给过你机会，你珍惜了吗？是，我不现在在一直在改变，在努力改变自己吗？你改变过吗？如果你改变了，你第二次的时候你就不会承认我对我去耍过法。那你要我怎么做嘛？我一直在不断的克制自己。我刚才说了，我以前的性格都不是这样子的。我为了你改变了很多了，你知道吗？你怎么改变？改得好辛苦啊！行，谢谢两位，请回吧。啊。请关门啊！哦，来，有请。跟他说再见。怎么了？如果这样子认命吧。啊？那可以认命吧。谢谢你。谢谢。啊、谢谢啊，谢谢，请回，请回，请回。